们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从日喀则开着出来了，现在我们走的方向是往珠峰大本营那个方向走。这都开出来1个多小时了，但是这一段的路不是特别好，给朋友们看一下。这公路的两边还是有特别多的那种种庄稼的地，这一块也特别的平。对面那些山上都是光秃秃的，就好像草都不长。这一段路看着特别的好，但是它都是那种起伏路段。开着这个房车，听着这后面这声音，感觉这些主货柜、空调这些都要投下来那种感觉。嗨。他们这边养的就不是牦牛了，很少看见牦牛了，基本上都是羊。但是有点怪，我在日喀则去问了，这些养这么多羊，但是那农贸市场没有羊肉卖。本来我还说买点羊肉的，哎，那里有个小的，像咱家小咖啡一样在那里跑。养这么多怎么会没有卖的呢？我心想有卖的吗？咱买点羊肉来吃哦。这没卖的，这没办法。看前面有卖的没有？看那里好多那种野生的，是什么野生的还是家养的呀？不知道。刚刚我在那边也看见了，有个小的。还有个小的。刚刚我在那边就看见一个，这里你看，发现这么大一群，4个。这里还有一个。这边。这个长有锅巴。那些没有吗？那肯定要老一点嘛。野生的应该是，走吧，咱走吧，不打扰别人。走吧。他要过来。他要过就过了呗。他又回去了。野生的应该他还是跑得好快哦，还是有点怕人。这边这么多。对，好几个。行了，走吧，不打扰别人。朋友们，我们这到了传说中的中国最美的景观大道318，5000公里。西藏的拉孜到上海人民广场，咱开了好久才开到这里了。我们也是第一次到这里，以前在网上看见过。你不过来留个影啊？来吧。这玩意儿，赶快上来！1、2、3。这来都来了，对不？这还是留个纪念噻。这边好多狗朋友哦，不能欺负咱家咖啡哦，都是好起的。这里还有铜人。这里挺大的一个广场的，听话，别欺负咱家咖啡，乖乖的哦。他那个靴子还挺牛的。哎呀！哇，朋友们，这个季节还下雪了。我们刚刚吃了饭，好冷哦。是感觉特别的冷嘛。黑妹叫我把电热毯给插上，我刚刚把电热毯给插上，这看着这雪花都飘进来了。哎呀，好冷啊！这个季节的风又刮得到，外面刮得呼的。就是啊。这还要下点雪，还好有电热毯。这外面呢，这还没有电上，因为我们来的时候一路上还在出太阳嘛，这可能下来都已经化了。还下的比较大。等会儿我把门打开看一下看。哎呦，他也要去看一下。这里还看得明显一点。你看你那个衣服，又是风又是雪的，给你打在那个衣服上面，刷的。那外面全是雾，拿给朋友们看一下。看你那个头。这么一会儿，我打开门，那边下的更大呀。下的更大。那风这样刮过来，可能等会儿那雾一过来的话，这边也会下得很大的。算了，把门给关着，太冷了。你拿着，我要关门了。这里还拉不到。这个天的还要下雪呀！是的呀。睡觉了，电热毯开启的，怕啥呀？